今天是一个非常难的话题啊，因为最近又有网红塌房啊，算吧，可以算是塌房。但是啊，大家不要误解，我们三个人在一起啊，是因为我想聊的这个话题，我实在找不到其他人。我跟我太太都试着录过一次，我们录不下去。他对道德的要求太高，我一说话讲到我们该如何约束自己，他就说你爹味太重，然后我们俩聊了一段以后就终止了。我只能想到杨哥雪梅，因为这个事情我需要听到大马人的声音，因为我要找一个不怎么火的频道因为你们懂我们的挣扎和做一些什么。好，大家一定知道对吧，我们讲的事情是什么。哎，杨哥雪梅你们正好在一起，跟大家也先打一个招呼吧。嗨，大家好，我是杨哥。嗨，各位朋友，我们又见面了，还是说我们见过面？好，我是雪梅姐。对，是的。我们的频道是大马杨哥雪梅姐。对，我是大马生活家。是的，我想我们今天啊，就是要从肖恩和陈老师的互撕进入，但是我们不是说要沉浸在这个事情里面，是我看到了这个事件以后啊，我发现到这样的一些现象啊。第一呢，我称之为叫人设的沉迷与失望。就我发现观众是需要一种人设的，而策划人也常常讲，哎呀，你看观众要一个什么情绪，我们去满足他这个情绪。我以前也不经常讲吗？视频里面有个老奶奶，有个美女，通常会比较火。看来，哎，他们好像也是这样策划的，但大家爱看。但我又发现哦，大家会沉迷在这个里边，因为他白印也就算了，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我做的节目，我只是讲了一段 AI 的解读，我很少自己观点，可是观众在下面的评论是很 harsh 的，不太留情面的，说怎么的，对吧？就有点开骂的感觉。他只是还在我的频道下，我想一旦失望，他们又带入了自己那种很激烈的、很愤恨的情绪。这是我发现的，就是说对人设的一种沉迷，同时有这种失望，它会反作用于自己。第二个，我发现的就是说道德审判。看戏不单单这个事件的主人公开始对别人一开始就进行道德审判，观众也会有一点啦。他们会说，你看，哎呀，他以前犯过罪了，他以前什么酒驾了，他什么骗过什么，我其实都不太了解这里面的事情，可是我就发现就是在道德审判，然后呢也抱着一种看戏的。其实观众能不能认可你也是就是来看个戏的但我自己很沉重。我刚跟杨哥和雪梅讲，就是我的心态现在是难过。如果做个封面图，我很想也夸张一点，哗众取宠一点，我说失望、害怕等等。可是我讲真，我是很难过，很郁结于心的，很难去表达出这种感受。那第三个就是很多人因此又开始怪中国人了，说我再也不敢不相信中国人啦，什么很多我都无力反驳，因为我知道中国的形象和中国人的形象最近几年不是那么好，可是这个事情实在和中国人没有太大关系，它是网红在利益驱动下必然会发生的。如果大家看过我的解读的话，我相信哪里都会有啊。但是呢，我觉得不巧，又是一个事件，又是比较相对来说不是那么好看的，又是中国台湾，然后呢和大马也有那么一点关系。所以有了这些以后呢，好，我想不好意思我再讲几句。我就发现说，第一，那我们做自媒体如何自处，还能做吗？如何表现真正的自我第二就是中国人我也想知道你们作为大马人是怎么看的我们今天可以借一点，有话就说，不要考虑逻辑字幕我很想跟你们有个深切的讨论。虽然我们在做节目我先来第一个问题，就是 OK， 你们也做了肖恩和陈老师的节目，我也做了，我想问一下，你们是想蹭流量吗？你问我，的确，第一个是我们认识他 ，OK， 至少在 YouTube 这个频道来讲呢，它是我们开始看的时候，在疫情的时候。第二个来讲呢，它发生的情形呢，其实我跟梅姐也有发生过，我们也有争执过，也有打架开张拉头发不要这样夸张了。我们现在只是在制作方面，我们有个人的意见，还是会有的。杨哥，我觉得我刚问你的是一个 yes or no question， 就是我们做了肖恩的节目，你们做了是为了蹭流量吗？是我的立场是我蹭流量的这个成分比较少一点啦，只是说因为我是做自媒体的嘛，那我跟他是在同一个圈子，我们是在同行发生的事情我们去关注，而我们输出的手段就是自媒体，就是我们的摄影机，所以我就做了这个视频，这些谈话，这对我来讲就是我是自媒体的身份，我的
或者说工作是这样，所以我用了这个手段。然后，如果作家，如果我今天是作家，我就用笔写咯，因为我是表达方式，我是用笔写。你看，那我是一个音乐家，我就用唱的方式去把这件事情唱出来，就是一个手段而已。了解。而我们做媒体，他是演员，我是导演和制作人，所以我要看的东西不一样。他只是演，就是做他要做的本分。我呢，就是我要看到的是利益的东西，我要看到的是现在目前谁要看东西。所以就是我都会比较敏感一点，所以两个人有两种的看法，所以一般上每次他就扮演演员的角色，所以他所呈现的就是他本质。我看到的，因为我是商人嘛，所以我看到的就是，现在这课题可以说可以提，毕竟身同感受嘛，所以就把它讲出来。当然蹭，的确我都把标题写成我就是来蹭。我也自问过。我觉得我做的时候，甚至我做很多期节目的时候，我也自问这个问题。但是我抛出这个问题，我来问你们，我自己要回答，我也感到很难。你看，雪梅姐讲了很多，对吧？杨哥一开始也讲了很多，被我掐断了。我也先说一个，我是为了蹭。但是我们跟你们同样一碗就要做的时候，我跟我老婆讨论了一下，我们就说，算了，想不到好的切入点，好像都是太明蹭了，太 low 了。这个。我说我们的目标是中年人的幸福生活，这有什么关系吗？我们就想了算了。第二天我说，我找到一个角度啊，说我让 AI 来解读，谁想到 AI 讲的这么好，他讲到了自媒体人的什么人性啊、人设啊，这里面的困局，我觉得对我有思考，我自问有帮助。好，那么为什么我解释这么多，杨哥解释这么多，雪梅姐也解释，我就让大家看看，当我们在回答蹭不蹭流量的时候，我们的解释就是我们的道德，就我们也必须要说。我不完全为了蹭，因为流量就是钱嘛，对吧？我们做自媒体的就是流量就是钱，可是我不完全为了钱，我就想让大家看到一个真实的案例，那么小的事情，我们是怎么样思考的？同样的道理，我的蹭并不是要落井下石，也不是幸灾乐祸，我就是要蹭这股流量，大家在讨论这个课题，大家就会进来看，就是这个。而且这个进来看的时候，在我们这边就收集了好多不同立场、不同角度的想法，突然间就会有一种醍醐灌顶啦，又有另外一种那我们就还是有价值，对吧？对，特别是像我们的状况，就是他也是搭档合伙，那我们就从这件事情，然后去引以为鉴。对，那我们以后要提醒我们自己，什么东西应该要怎么样去沟通啊，怎么去交流啊。这个事件对我们来讲，为什么我们应该是说，为什么我会去参与他的聊天，他的立场，因为他现在你看到的就是他立场跟我立场不一样嘛。对但是我为什么会参与下去？这个就是我看到的，刚刚我说的，就是我看到的。对，那我们自己搭档合伙的，我们自己要磨合，把这件事件当这一个接近，对，一个教育。所以我们就进入我关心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讲了很多类似的了，已经就是做自媒体，我们还应该如何自处？我想先问一下，因为雪梅姐是演员嘛，你觉得我们在做自媒体，是在表演吗？需要表演吗？有需要的，需要表演的，但那个表演的成分是我要做，为什么我做这个表演？我要让接受者明白我在做什么。那如果我跟他讲话，可能我讲了一堆东西，你们听不懂的，因为我们之前的生活啊、经济的经历啊，让我跟他讲一下。譬如说，我们有一些什么，我一下子什么的，就是可能我们聊一些我们的东西，你们听不懂。那如果我在跟着你讲话的话，可能我要加其他的一些语句啊，或者前提啊，让你去明白，或者甚至你看我手势很多了，就让对方接受者去明白。所以我们这些会有一种表演的成分在。我觉得雪梅姐讲的比我的还好。我原先只想到一个结论，就是 OK， 我所呈现的东西有可能不完全，因为我们自己每时每刻我讲出来的话和我实际脑袋里的东西有可能也会不一样。当我们在讲我的时候，这个我其实是很难定义，很难把它给具象化的。所以我想 OK， 我只能做到的是，我不要做出一个我回头看让我很厌恶的，或者说跟我价值观完全不相符的
一个就可以了。为什么我又觉得雪梅姐讲的比我讲的好呢？你的意思是说，只要观众知道，比方说啊，我每天都扮演成小丑，或者我男扮女装，哎，我哪天小光头是以女生的形象出来了，不要大家不知道，那么大家哪天会觉得我欺骗了他？我觉得这个有一些道德的负担，我做不了这样子。我是这样想的，我不知道杨哥呢，你们怎么想？我是觉得是人设吧，就好像是说你本身如果是在这自媒体里面，你的人设就是一个尖酸刻薄的，那你就以你这个形象去表达你所要表达的那种的意见或者那种的认知。好像如果呢，我本身就我不会演，我这人很直，你是导演吗？我真的不会演，所以他是演员，不过在我们的大马杨哥的视频，他演不出来。但是作为他本身自己，真的，我说如果在我的大马梅姐的这个视频里面呢，他能够演的话，我相信我的视频的那个收视率应该会很好。我的订阅就是不演，就是会觉得，因为我把对象，就是我的观众对象当着朋友，所以我觉得跟朋友相处的话，我是用朋友的方式。那如果我今天你买票来看我戏，或者说你想要看我表演我就表演一下，这个也无妨这样子。你看看戏就可以，因为大家都知道我来看的是戏。对，在我们还没开始的时候，观众朋友们不知道，雪梅姐讲了一个，我也很认同。我也当时在想，如果世界上只有我一个人，我再好，我再恶毒无所谓，因为我不会影响到任何人。对。如果没有网络，就说受众也没有这么广的情况下，那么我的亲戚、我的朋友会包容我，不认识我的人可能就觉得，这个人很命，就不交往了，也有可能会这样。但是，一旦放大到自媒体，我们该面对这么多人，对自己要提出什么要求？你看雪梅刚刚就讲了 ，OK， 我就做不了违背对朋友这种义务忠诚的这个事情了。其实回到初心嘛，就好像你在做这个媒体的时候，做这个频道的时候，你本身初心什么？就好像我在开这个频道，我就是要分享周边的美好的事情，就是马来西亚的一些美好的事情。当然，如果我去到国外的话，我也会分享我在国外里面看到一些我觉得很不错的。不过当然，没有东西是十全十美的，还是有一些东西是让你会觉得好像有一点失望的那些东西我也会提出来。不过我提出来的宗旨最主要的那个中心不是要贬，是希望他们注意到这一点，如何去改善，如何去让它做得更加的完善。就是有时候我们自己会走偏的就觉得那边有一阵子就说我们的流量很少了，我们不要做了，没有什么动力。但又想回我们的初心的话，那就是说我们就是要发现美好，记录美好，分享美好，然后我们希望就是以生命影响生命这样的一个。你看我们回到自媒体平台YouTube， 它是给流量的，流量就是钱。YouTube 自己说的，we treat view as currency。那么好，在有这种有钱的情况下，有些人就会想，那我再多做一点，我没关系嘛，良心再出让一点点朋友就少做一点，用雪梅的话，但是我钱可以赚得更多一点。再说观众很爱我所以没有人会给你画一条线说你该演到哪条线为止，没有人会这样子。对，那么就是现在这个我为了迎合整个大市场说现在是很喜欢那种浮夸的，我就去做浮夸的东西，但这个不是我的本心对，我的本性我还是要回到来，我要记录美好，分享美好，那我们就不会偏了嘛。对，我们就会做的就是不会偏，因为我们的这个 positioning 就已经是在那边了，对，我们的定位。我们也是这样想的。我们整个观众群是泱泱大洋，就很多观众，那我们做不到这一批观众，可能这一批观众很喜欢我们这些，那我们就专门的跟这些观众交流就好了呀。对所以如果是讲我们真的在乎这个流量的话，其实我们可能很早就不做了，因为我们做到现在其实连要破1个万都还没有破。但是我每次在视频会这样讲，其实我在调侃我自己。就像之前我们有说，我们的流量没有了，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些看看某人，哇，原来他那么这样说话，这样的态度是可以引起很多的关注。我不说是真的还是正面的还是反面的关注，他想去做，那我就问回他一句话，你做的舒服吗？他做的不舒服，不舒服那就做回我们自己要做的东西，自然会吸引磁场相同的人过来。就好像我们本来这次要蹭这个流量，
OK， 不过我们在我们的视频里面呢，我们都不会讲太多他们的事情，对，我们都是讲回我们自己本身啊，只是那个标题给人家感觉好像蹭到人家的流量。其实我的难受就是在这里，我现在有一点点超脱是什么呢？我觉得 OK，YouTube 上有可能最赚钱的，未必是最对自己有要求，或者说最想表现自媒体本来的意思就是表达自我的。那我为什么又得到一些缓解呢？我觉得那它不是和商业和政治和我们身边的社会是一样的吗？最赚钱的公司不一定是最讲道德的。大家最喜欢的政客其实可能不是这样的。我觉得很公平，没有人说过赚钱能力最强的人是这个最厉害的，最应该被当作偶像的。即便观众和群众不停的都是说，我需要一个偶像。你看一个法国人写的一本书，乌合之众就说他们需要一个偶像，你出来喊两声，他们就哇就把你这个拥戴起来了。那么这样，比方说你们8000多个，我觉得我也不够成功。可是，你会觉得对自己是一个失败吗？还是很快乐的把价值观放到第一位，觉得让自己快乐、安心、传播美好、生命影响生命，这是第一位的。你能够安然自处吗？其实没有把定义是成功或失败，只是觉得可能是做的比较慢，那种心里面急，有点急。其实，在做 YouTube， 其实让我得到最美好就是认识朋友，认识一些你根本可能之前也不可能会认识的朋友，甚至可能就我们做 YouTube， 那我们志同道合，那我认识威廉，那我就觉得很开心了。OK， 然后接下来我这次去了 JB， 然后就碰到小曹，然后又碰到我们的那个田帅，还有小满。这种东西就是，如果你没有做 YouTube， 他们看到你是陌生人。不过就是因为他们也有看到我们的视频，我们也看到视频，在马路碰到说，原来就是我们名字突然间想不起来，不过就知道就是想到这个气节仪是小满然后就小曹就容易小曹名字就叫小曹嘛，所以这也是一种很好的一种链接，就是讲你如果不是做这个视频，你可能没有这么容易的去跟一个人这么容易的建立起这个关系。就是我觉得是你把成功的定义放在哪里？我做视频，我达到什么才叫做成功？有些人觉得，我要赚钱才是成功。那我们会觉得，我们是广交好友，然后去得到很多的知识面。那是我们的成功，或者说，我今天，我在看到 William， 然后我跟你吃饭，我们吃得很开心，这个就是我们做视频得到的。我觉得是满足感对收获。成功是有很多小成功累积一个大成功，所以这个东西我不把它当成是一个好像一个事业来做，我是把它当成是一个兴趣，也当成是一个平台，让自己能够抒发自己想要抒发的东西。当然偶尔也是要加一些奇怪的东西在里面，好像去年我们有跳那个新年歌，那也很开心啊。对啊，我们其实跳得很开心啊。你们其实对我已经有很强的一个感化作用，因为我也想到我们因为做了这个视频，认识到大马社会，认识到人，做了一些慈善。确实，如果连这个事情都不做的话，都没有这些机会接触到当今的这些。所以说 YouTube 是无好无坏的，就是看你自己怎么样去用，是吧？对，我想说一下，当时他说他去联系你，然后他告诉我，然后他后来再告诉我，那个大马生活家在回应我了，他很开心。那这个就是一个我们做视频成功的那个定义。好像我那天看到那个小伏羲。小伏羲他在那个世贸夜上，小伏羲对，那我就讲，其实我看到他现在一个爸爸带着2个孩子在世贸夜读这个国际学校，然后我在上个星期我就看到视频，突然间有感，我看到他有留那个他的那个message， 然后我就传给他讲有机会我们出来做个访问或交流，没想到过不久他就回我讲你好，很开心跟你好。不过他很重要，他其实是非常小心的人。你是你什么频道呢？不过呢，你要把你的主页给我看。其实我觉得就是我把聊他细节，然后过后呢，他坚定是我杨哥没接受，他也讲我很开心，我也看你的频道，然后有机会我们可以多交流。其实这种东西来讲，其实如果你是一个普通人，你哪有可能这样容易去跟一个人这样容易的建立起这种这种关系？是。那么比方说杨哥你在
商场时间比较久，我也想要了解，就是如果你有一个很良善的愿景，就像企业一样的，有些企业愿景很高远，它很纯洁，很不错的一个愿景，那我们就映射到我们自己身上，我们能不能既有很好的想法，又把流量给赚？能不能做到这样子？我因为是中国来的，所以中国人身上那种要吃苦、一定要努力的这种想法，多少有一点。我其实一开始就把 YouTube 作为一个说，它就是一个流量频道。我虽然有愿景，可是我也要想办法这个发挥到极致，我也要做到很好。我有一种很强烈的这种冲动，但我也不知道能否成功，因为我做的不够成功。你们觉得呢？能吗？我了解，还行吗？因为如果你把它当成是一个事业的话呢，那你可能要付出的那个时间和你的精力要比较多，而且你在很多的这个细节方面一些准备功夫方面你要做得比较好。当然，你也要去符合市场的要求，或者跟着你本身的你的风格。好像如果是因为我还不是讲完全就是把它当成一个事业，我是把它当成一个所谓的一个消遣、一个娱乐、一个分享的一个频道，所以我就没有那种的企图心要把它做到就是把很多时间花在这边。说实在的，我跟梅姐，我们其实没有做文案，也没有做草稿，也没有做rehearsal。我们讲 OK， 我们今天要去那边，然后我们可能就要看的东西是什么，然后去那边我们一打开相机，我们就讲东西了。就是很自然的就讲出来，是我们完全是没有文案的，是没有一个 plan。其实我们也就是那个回到初心的那个做法，其实就是我没有用这个我们的初心所谓的记录美好、分享美好这个去规范我自己，但是我们自己本身就有这个表现，我们有然后我觉得现在我们。就是刚刚我们说到了，我们交了那么多的好朋友，然后我们也得到了一些认可，这个就是我们在的成功。但是我们接下来，我们不能永远在这个层面上了，可能我们会要求说，我现在要赚点钱呢，我觉得是专性一个阶段性，就是一步一步来。它有它现实的层面嘛？你看。杨哥，你就是在商场上赚到钱了，你现在退休啊，到处玩啊，但不妨碍你同时做一个好人啊。就是我们能不能兼得，它是难度更大了，还是难度更小了？我个人感觉就是你有很好的想法，在物质上成功，有可能只是难度更小，但是你要找到对的方法，你找到适合你的，有可能并不难。我是还比较善良，相信，这个好人有好报。其实说真的，这个视频呢，如果它能够让你在里面得到你的满足感，同时又可以赚到钱的话，那我也是蛮开心的毕竟钱多谁不要，对不对？当然我们都希望是这样，但是就是看你自己的那个怎么说，好像我自己本身的工作就是我的兴趣，也是我的赚钱的演员嘛，又是我的兴趣，又是我赚钱的一个方式，那就是同时兼顾了。那这个我会相当的相信是命运的安排。所以一个人能不能够在一个或者说自媒体创作者能不能够在自媒体的平台上又能够达到自己的喜好兴趣，然后又能够赚到钱的话，我还是觉得运气，毕竟我们做自媒体，我们就是比一般的人就不大一样，因为我们是在荧幕上给人家看到，认识我们的人多过我们认识他，所以如果是讲太过纠结的话，那你会让自己一直在钻牛角尖。所以我们只要做好自己，当然因为我们的所做的所付出的每一样努力呢，就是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嘛。三分天注定当然毕竟William我相信你是一个比较有规划的人，所以你可能对自己有一些要求，所以当对自己有一些要求，可能我相信你都有尝试不同的方法来在你的这个 YouTube 里面这个频道里面去做。当然的话，可能你要尝试改变，因为我觉得很多东西呢，改变是小小的改变，然后慢慢改变。当你的改变不要改变得太快，来看哪一个最适合你的这个风格。我觉得你都一直在做，我觉得你都一直在做，所以很多时候就是等那个机会tipping point。那我现在是想到一个东西，就是说很多，譬如说阿轩，
他们还有我们的那个安迪溜这些人都是在疫情的时候起来的，刚好就是有这么样的一个时事，大家能够坐在家里得空了，然后突然间有人要做，有人就可以去看，然后就造就了一帮的那个自媒体创作者出来了。那一批随便煮着饭，或者他坐在吃东西，他们都赚钱了。所以我们需要一个 timing， 对吧？我也觉得是方法，因为我虽然比较对自己有提一些要求，我也要求自己保有比较高的道德观念，但是真的达不到也无所谓。我跟杨哥今天还说，很多视频发完以后，我就不在乎流量是多少了，我也尽量要求自己少再去看看。我看我太太经常在后台里面这个游走，我有时候觉得说你别花那么多时间，这个我们让成为观众，我们把自己说完了就好了。但我慢慢发现，好像又有可能有一条突破的路啊，就是你比如说我们创业做的东西，哎呦，那个愿意买单的观众真的是都是非常热情的，就好像我们通过建立了品牌以后，没有在 YouTube 上，可是以另外一种方式还是得到大家的支持。我们现在大家非常支持我们，然后我想他们。我可以把它视作为是这种发心的另外的一个渠道，我意外获得回报，我觉得我也感到很幸运。这也是因为你做了 YouTube， 是的，然后你才有这个机会把你这个兴趣去给他就是实现，然后这些顾客又愿意跟你买单，这也是你在这边你赚到的。对，我就失之于流量，得之于这个我们的这个肌肉。好像我觉得上帝啊，对我还真的是不错。打个广告。其实就是我们在自媒体的，大家从自媒体认识了我们，他们觉得我们是值得信任的。那刚刚就回到一个你所提到的偶像，这个时代需要偶像，或者是每一个人需要偶像的。是，我很害怕雪梅姐，因为虽然我自问我没有什么人设，或者说会对不起大家的，顶多就是我的社区帖都是王太写的，不是我写的，这个回复都是他的，他经常不愿意入镜，要出去这个什么采访了，他就怕了，他很害怕跟不认识的人打交道，等，我们俩自嘲了半天，发现也没有什么，可是我真的很害怕，我也很介意哪天观众说 no。这个就是马吹，或者说以前怎么说，现在怎么，我挺介意的，因为那个是对自己自尊的一种蛮大的诋毁，好像你建立起来的。我刚刚不说嘛，如果你在家里你如果是个坏人，很小气，或者做了一些怎么样的事情，道德不够高尚，那也就算了。如果你是一个人，那就更没有人会在意了。可是你在这么多人面前，我不知道他们自己可能没什么，他们还在撕呢。可是我就开始害怕了。我不知道你们会有这种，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这个也是我已经写下笔记，我一定要提的一个东西，就是社会道德。我们作为一个公众人物，因为我们已经是抛头露脸了嘛，我们就是一个公众人物。那我们公众人物呢，一定要有社会道德，我们背负着社会道德，就包括我是一个演员，或者我是一个老师。那如果我是一个老师，我叼着烟来跟你说话，那我再进行一个错误的示范，我不说杨哥梅姐演上了演得特别好那个样子或者我喜欢说出口，那当我打开我的荧幕的时候，我就要有这个道德的规范了，因为我们在进行着，因为我们不知道谁把我们当成偶像去学习，其实也没有人告诉我们应该要遵循什么样的道德，我相信有，对吧？因为作为人就有道德规范，因为我们生活在社会中有契约，我要遵守这个，不能那样。可是在网络世界，我们该如何自处呢？还是这个本初的问题。我是这样子啦，因为我本身有教课，我教课就是教表演，我第一堂课就是演员道德，演员的自我修养。对演员自我修养里面呢，统计起来我就有10多20条的演员，他的不可以知道，不可以什么私人情绪了，不可以什么不是。现在我上这堂课只有8个字。各位同学，我们要上一堂很重要的课程，大家准备好这个课程只有8个字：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我再把它说成4个字，就是将心比心。那今天你不喜欢，
别人指着你来骂，你就不要指着别人骂。你今天不喜欢人家大声说话，那你就不要大声说话。好像导演有点听不下去了。哎呀，讲。对啊，开玩笑，让他说，让杨哥来说。其实我觉得很多东西就做回你自己吧。杨哥，你好像是一种非常无所谓心正的人，你做什么东西都是正的。因为我觉得很多人呢，他在表面上他可以做到很正，不过他私生活里面真的是乱七八糟。好像今天听了有一些博主讲某某博主，去到他餐厅吃东西，然后就把整个东西乱七八糟，很多烟蒂，然后在荧幕面前又是一个正人君子。所以我觉得你可以做一个荧幕的一个偶像，还是荧幕的一个人家吹捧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博主。不过我觉得你的一个人的道德、人的心的这种所谓的那个你的那个仪态也好，或者你的这个人格的话，就要做正一点。好像我本身就是一个比较正的人，所以基本上呢我们讲好人通常被人家欺负就是这样子。这个其实就回到了人设这个问题。OK， 我今天我是出口一大堆啦，抽烟酒啦，一大堆啦，乱七八糟的私生活。可是当我去到荧幕前，哎呀，我就是那个贤良淑德啦，温柔体贴啦，然后好乖乖的一个傻白甜。但是这个不长久，我们事实看到了，你会崩的。我所谓事实的就是做自己吧。不是，等下自己回到做自己的话的，就是做你自己舒服的，然后也让对方舒服的，其实跳了很远了。但我们只能对自己提要求，对不对？那因为我也认为，作为一个公众人物，我们有很多人在看着我们，在管着我们，也是在教育我们，听得明白吗？也就是说，我 OK， 比如说我可能在私生活，可能我就说不会，就吐了一口痰。那当我是公众人物的时候，我可能就会介意了，我可能就会收敛了。我在喝的时候，有人看着我了，可能有人偷拍我了因为我是公众人物。哎呦，那个雪梅随地乱吐痰的，随地乱丢垃圾的，我这个不行。那他就是有群众在管着我，那我就会收敛，或者是我改掉这个坏习惯。我可以确认的是就是虽然很多观众经常会说做自己，比如说尤其是在像王太会分享他的忧郁症的这个情况嘛，很多人你就做自己就好了。我想通过聊这么多，大家应该会看到做自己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也不是一个告诉别人的事情。做自己只有在自己的时候做自己，而且它一点都不简单。做自己的话就是不是做自己了，就好像你呼吸，你呼吸根本就是你自然就是呼吸的。如果你想要讲去呼吸，你就做自己，让你觉得很奇怪。这东西就是很自然的东西了。是，就是要做自己。或者你可以这么说，你可以做自己，前提是尊重你的身边人。OK， 我行吧。我其实想到还有一个就回应到我们讲的这一趴的问题。那像我们比如说你们都很想做自己，像我们如果价值观比较相同，就应该多联合起来，这个可以多做视频去探讨一下，又可能能量就会更大一点嘛。这是我想到的一个出路了。因为我觉得当我们在说做自己的时候，有什么问题呢？什么是自己？是很难控制和定义的。举个例子，比如说一个太太对一个先生在发火，发得很大的火，但这时候安华来家里拜访了，说我要来参观一下，他马上可能会收起他的怒火，表达出笑脸说来请坐。就人哪怕在你不能控制的情况下，我相信他还是可以控制的，可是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是可以控制的，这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我觉得就是你的心想怎么样就跟着怎么样去做自己。就像你所讲的，他刚刚跟你骂架，突然间碰到一个人走过来，他转过去，因为他本身的心就是我就是要随机而变，就是这么简单。人不是只是定死你是好人，那你的好人就是好到怎么样，你也可以变成调皮一点，你也可以风趣一点，你也可以有点小坏蛋。所以只是你没有伤害到人家，同理心。其实我觉得就不会给自己太大压力了。因为若是很多东西你要条条框框的写下来的话，那你会让自己活得好辛苦。
但我又不想落入一种就是初级的，就是做自己的。婴儿肯定也是随地吐痰、随地大小便，他觉得我就是在做自己。但我们不能恢复到像那样的状态，对吧？我们成为一个成人的过程，就是我们遵循了更多的规范，就是经过思考的。我想要做的是有思考的这个做自己，不是本能的做自己。没有成长，就是做自己，就是说，当你学到一门学问，你学到一样知识，哦，原来这是不对的，这是对的，这是，然后你再从中就成长，就不要去触碰那些你觉得不对的东西，因为毕竟每个人心里面有一把尺，当然这把尺呢，每个人心里面的尺是不一样的。有些人觉得，哎，我这样子做一点也没关系啊，或有些人觉得不可以。不过这是你本身自己想要的，你要的自己。现在我想问你，你现在是做着自己吗？我不知道。面对着他，你是在做着自己吗？我不知道，我只能确定我没有存心的伪装，就我没有精心的不做自己，这是我唯一可以确定的。对，那对我来讲，我也是在做着我自己，他也是觉得自己在做着自己。我在发脾气的时候，我还是要发脾气，好像昨天我们在拍那个在柔佛的古街的时候，然后我想要在那个靠近这个。苏丹王子的那个品牌那边，我觉得那边表演会精彩一点。不过他讲他2年前他找到一个风水位，那风水位高高拍下去很方便。不过呢，我想既然2年前已经在那边了，今年我就换别个。不过他还是坚持他的，然后我还是要坚持我的。那我们当下就是做自己。我拍个笔记，随便啦，你要做就做吧。但这个东西就在做自己的时候啊，我有我意见，他有他意见，就是其实是一个自我的跑出来。那后来就是说，哎，我们怎么让这个东西舒服，能够进行下去？然后我们既然你说你已经找到一个不错的地方，那我就过去吧。那我们就做另外一个自己。我就妥协的自己。我们进入到哲学的领域，跟着转变的嘛，它不可能就是单一的嘛。就像你刚才讲，初级的就是婴儿，不过婴儿也会成长的嘛。就是其实我是觉得做自己是只有你自己一个人的时候才是叫做做自己。那你面对不同的对象，你有不同的自己。是啊，会妥协，会配合。如果我今天我面对他，或者是我很生气他，我就可以跟他哇。可是我对你我不能呢，因为不同的对象。但是我也在跟你做我另外一个自己。那终点我自己是觉得啦，人与人之间的那个相处是要舒服。就我觉得我们讲这么多，我觉得自媒体还是有很大的意义。那么可以说要求是提给自己的，我先总结出2条。第一个就是让自己舒服。第二呢，也是要不要就让自己快乐，让别人舒服，我觉得也影响到别人，对吧？因为自媒体虽然是个新的平台，也没有说你是新闻工作者，你是个 reporter， 有什么样的规范，你是 legal 有的 moral 的东西要遵守，好像没有。但是我们就回到做人，作为一个人的要求来要求自己，这是可能我们把它扯回来一点，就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也想跟你们聊的是，因为他们俩都是中国人，所以又有纷扰。我没想到在我的视频下面就有人又说了，他说这因此让我对中国人又很有戒心了。我其实知道中国人的口碑不好，有些人会用终结的终，绞丝旁这个终止的终来形容我，这个我肯定会举报他。但有些人包括在 IG 上我看到也很多的说又是 ZGR 就是中国人，我很想探讨一下这个问题我知道我们面临的情况是什么样的，我也知道大马是对中国人最友好的地方，可是你们怎么看这个事情和中国人有关系吗？或者你们的真实看法，你们会马上联想到说又是中国人这种其实我讲到这方面，你就看那个骂的写那些毒话的那些人，他的层次到哪里？我们没办法管别人，因为每个人都有他的那种智慧智商不一样，所看的东西不一样所以那些人呢，他看的东西就是看到这一个层次，所以他只能够表达出他这个层次的那种要表达出来的语言。我们不能够控制一种米养百种人嘛，人有好坏嘛，马来西亚也有坏人，也有好人，也有骗子，哪个国家都会有，不一定只是在中国，美国也是有非洲也是有印度也是有对不对？所以我只能够说，这个东西呢，就是当下发生这个事情，人家就对这个事情非常火热，谈，过了几个月过后又忘记了，
就好像这个事件来讲呢，早期是 Jack 嘛 ，OK， 这样过后呢，很多台湾人就讲，我们的善良被人家给恰好又是中国人，给利用了，OK， 恰好又是大陆人，所以过后不久后，放弃了，他们忘记了，又很开心的去迎接他，没有。过后不晓得，又被双跟陈老师那边又感觉到好像有一点被欺骗。不过，并不是全部觉得被欺骗，有些人觉得，不是，我还是喜欢双；有些觉得，我同情陈老师。所以我说，一个人不论你做好做坏，喜欢你的人就会喜欢你，不喜欢你的人，就算你扮极好，你扮唐僧，人家都是不喜欢你。所以，为何去配合人家吗？就做自己哦，也不用去想这么多。因为我觉得 William 你本身是一个非常棒的中国人，然后你要为国争光，你的视频做出来都是对于我们这些观众看到都是很正能量的，而且学到很多东西的，而且你跟你太太的沟通是真的非常的经典，所以我觉得你们所传达出来的这些东西，我不觉得是马吹，不过可能有些人觉得是马吹，因为没办法，在他思想里面他觉得是马吹，因为没办法，level 不一样。要带我讲话，因为我自己是导游，然后我有接待过不同地区的人中国的一个地区，它就有大陆、香港、台湾，我都接触过，然后甚至是我新加坡人印尼人我都带过他们带团。OK， 我觉得是有一个大数据的，或者一个统计学的，或者是说有一个 DNA 的。那大陆人同样是中国人大陆人、香港人跟台湾人，我们是有不同的性格在的就算大陆本身，上海、北京成都、重庆都有不一样的。那我带团，我讲一下就是以吃饭来讲，今天我导游，我吃了饭之后，我有一个景点，我非常赶。如果我迟到的话呢，就关门了之后呢，我就没有机会再做补救了。那我就是希望我的客人赶快把这饭给吃完，然后我们赶快上车去景点。山区的客人，我要用3种不同的方式去对待那對香港人跟他們說各位唔好意思陣間咧我哋咧要趕時間嘅我哋嘅我用華語啦我們的時間就是我這個景點幾點鐘會關然後我們的行程多久到這個景點然後我希望大家呢能夠跟我配合一下然後我們稍微快吃慢慢吞慢慢食慢慢吃快吞就香港人他們聽明白了就他們就會去吃OK 就跟我配合那如果我对台湾地区的朋友们呢我要怎么样我就3不5时他们在吃的时候我就要走过去怎么样啦吃得好吗吃得饱吗好待会又再来我去稍微谢谢一下然后又再来吃得怎么样还要再加饭吗好饱了吗然后我又跑了然后等下我又再来了如果吃饱了我们先上个洗手间等下就上车了那期间我完全不能够提我们赶时间投诉那个态度就婉转的香港人就直接了台湾人就婉转的那大陆人呢你问我吗没有我就眼底看了那大陆人呢就是当我在扒2口饭的时候他就走过来导游我们吃饱了走吧我完全不用告诉他我们赶时间他比我快那这个就是我觉得是一种性格就是说地区的性格那你现在提到的就是说又是大陆人这个是难免会有这样的一个说法但我们能够做的是什么做好榜样咯对那会看的人就是像他所说的每个人的层次不一样嘛那会看的人就会说不是的大陆人不是这样的你看我们就有一个William 一个好的大陆人或者一个另外谁是不同的大陆人那这个是对象不一样所以就是说你今天也不用太过气愤也不要觉得不平衡因为他们是中国人使坏而造成你这个中国人的给人的感官不一样我一方面是和自己有关系另外一方面你看当今这个世界很多
欧洲啊、美国啊，他们都发生各种各样的问题，而大家都喜欢拿一些大的词去 tag 人，就是说一种信仰的人，一个种族的人，一个国家的人，拿出的都是一些大的东西，往那标签往那边一贴，好像这样就解决问题了。贴上去的东西，它就 fix 了它的问题了。这种撕裂让我感到就是当然，我告诉你，外国人他分不出你是中国人、日本人、韩国人、马来西亚人、新加坡人。我们出去，人家都以为我们都是以为我们是中国人，还是日本人，还是韩国人。所以基本上来讲呢，他们要提示你的话，很简单，你的态度、你的性格、你的气质，其实是他们会分得清的。我突然间想起那天我在新宿的 Family Mart 那边去买东西，我研究我要买一杯咖啡。那研究了很久，然后我就 OK， 我研究到了，我就去排队要付钱。结果你知道怎么样吗？那个收银员他不接待我，然后他这个收完了钱了之后，是他叫我后面的那个过来，然后他不要收我钱，他不要接待我。那我以为什么状况？可能他先来，然后他看到了给他，可是他又在付完钱了，应该轮到我了。他又叫后面的那个过来，我明明在排队呀。后来我知道他把我当作大陆人，因为大陆人去到那边，在日本，我们的导游有说，其实日本人现在很压抑，准备要爆发了，因为来了很多的大陆人，他们排队啊，大声喊叫啊，这样子，而我一个单枪匹马的一个黄皮肤的人被当成大陆人去差别对待，这个那我能生气吗？我一方面很同情他们受了多少的委屈才这样来对待我，所以就是说大陆人就是说我们现在就很大批的出了国外，然后以自己的生活习惯去面对世界，就会造成世界上的一些麻烦。那就回到你的问题，就是说中国人要怎么自处，对吧？所以我是说，不分什么中国人、马来西亚人、新加坡、泰国人都是一样，我们脸就是这个亚洲脸，甚至我们的马来西亚的马来人去到外国、美国、英国，他们也把他当成是中国人，因为那些人的认知有些人连华人跟马来人、印尼人他也分不清的，所以我只能够说就是做好自己，就好像我去日本。他们也把我以为我是日本人，我在那边就是整个就跟我日本话，阿里卡多很有礼貌跟我这样子讲，那我就跟阿里卡多，就很简单。我觉得这个你的肢体语言、你的人的气质散发出来，人家就自动会尊敬你。那如果你是我在被那个收银员这样子对待的话，你会怎么样啊？我那天是跑掉，我很生气跑掉。我会投诉他吧，我觉得。投诉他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公平的这个待遇。因为我是持合法的签证也好，或者拿着你的护照也好，进入他这个国家嘛，他不应该区别对待。如果他有私人的东西没问题，他要找他合适的渠道，比如说网络上允许发表这种渠道没关系，你去发表。如果你是议员，那么你就颁布一个禁止中国人进入的法令也行，那你按照法律来走，因为法律是所有人共同认可的。但你对我进行区别对待的话，我也觉得是不公的，因为他将心比心，如果他被区别对待的话，我觉得他也受不了嘛。所以我会觉得我至少要发出我的声音，我要让他知道我没有做什么不对的，但是他有歧视我的。其实我觉得在发达国家这些应该也不会被允许，所以我们既然有这样的制度，我们就要让他知道。那你的回答就是一个中国人自处的方式了。是自损什么？自处啊！你的问题就是中国人如何自处？那你刚刚的回答不完全是，这个只是说我在日本新宿碰到你刚讲的情况，我会这样做。对，作为一个中国人，我首先会选一个更加适合我生存的环境吧。你比如说，我现在去到一些更加 hostile 的环境，我觉得我可能是无法生存下来。那你这也是。对，当然这也是我说大马可能是对中国人最友好的地方。我目前没有什么问题，每个人发表自己的想法，我不太介意。他只要对我就碰到一些极端的，我才会不太。其实你说的没有对错，就好像雪梅姐，她就是OK 就算了，笑一笑而止。如果是我的话，我的方法又是很简单，我会找她说，我排了9这么，你让后面的人排。
过去我会问他当然你要讲我 complain 的话，我就看他对我的态度，讲对不起，我以为你好像没有牌还是什么，我听他讲告诉我他的原因，然后我讲下次你不要这样子做啦，因为是在这牌，我同样的是用时间来等的我会跟他说，如果他的语气是不好的话呢，那我就会用更不好的语气直接告诉他 OK 我要投诉你。不过我不是第一个我就投诉，我会先了解到底他是忘了还是看不到我有些人的眼睛可能有一些问题，所以我想去了解这样子的东西了，我不会直接就发脾气。不过呢，当我知道原因后，我知道他在歧视我的话呢对，我就会升级到你的这种状态。所以其实我是试图的是说回答你这个问题，中国人应该如何自处。我们其实是把这个中国拿掉了，我试图把这个中国拿掉，就是在各种的被歧视的一个状况底下，我们身为一个人如何自处。我就突然间就是想到一个小故事，就是和和二仙的那个对话。和和二仙的对话就是本来就是两个和尚，他们是一对好朋友，一个叫释德，一个叫寒山。那一天呢，这个寒山就问这个释德，如果这个世界上有人欺负我、嘲笑我、轻视我、打我、骂我、侮辱我，我应该怎么样？那释德就问他，那你就让他忍他，不要理他，几年后你再看回他。所以我就会觉得好，我们一些像你这样的中国人，或者我一个马来西亚人被当成那些不守规矩的中国人受到了区别的待遇的时候，我们是有委屈的，但我们又再回到的就是我们要怎么舒服，他去投诉。我觉得我去离开，你不要乱讲话，我不是投诉，我去了解。他先了解眼睛有没有问题OK， 他去了解人家的眼睛有没有问题，那我就带着满怀的委屈离开，而你可能就是进行一些什么样一个动作，就是你舒服的行动，就去处在这个状况底下，而并不存在中国人中国两个词。我更多的我觉得只是想提出这个问题，因为当前我生活的还是很舒适，然后我也没有心里有太大的波澜，就不要伤害到我人生的话，像雪梅姐的讲的，在心理的调节我是可以做得很好的。我不确定我太太怎么样，但我是可以做得很好的。但我只是带出这个问题，就是我觉得也不要忽视这个问题，我想让大家了解，不是找个对的地方，你跟你太太找对了，马来西亚人不会这么我们所讲就是他没有这么低俗 ，OK， 当然还是有一些黑的人，就是很喜欢抨击人的人，还是会有的。其实有时候你提出这个问题，其实我觉得我现在很开心，就是我刚才所说的东西是我之前没有思考过的，我就是在这个问题当中，我就得到了，其实不只是国籍，对啊，是啊，就是我们是地球人，不只是国籍的人这样子。是。对，如果你再坚持这个国籍的话呢，那你可能在对民族方面，你可能会比较有一点，可能你会有一点恼上火。没有。不过我觉得不是，就好像他讲的，不是每个日本人都是这样子，还是很多很棒的日本人在。但我们总会这样子的，那些什么人就是这样子对我，就是其实我们也不要讲国籍了，或者说我们叫12星座，或者说12生肖，或者说我们血型都有它的，对吧？我们会感到都有他的性格在对不对？属牛的就特别的勤劳这样对吧？或者是 A 血型，因为我自己是 B 血型嘛，那 B 血型的性格是比较好练好动活泼这样子，他还是有一个那个在但是我们在感觉就不一样我和你们聊完，我也觉得很开心多少有些这个新的感官和疏解。我觉得不论说如何自媒体自处和中国人如何自处，我们讲的都是人如何在社会上自处。对所以我说最终还是回到人该如何自处，可能对很多看不惯的事情可以讲一句
I don't care， 我有时候也会这样想。我现在对越来越多的事情有这种态度，我慢慢觉得这也是一种自由，因为这个社会还允许你在历史长河中，其实人类发生过好多悲剧，看不惯的一整个种族可能就突然消失了，也是有的。所以我们现在还有这种自由，可能再加上做 YouTube 还是很公平，就是让我们认识很多人，又结了很多善缘。我还是要感恩，这个是你们给我今天晚上最大的启发。我这个事情本身我也非常感恩，我也你不寂寞，你不孤独，不寂寞，是，所以我们要多抱团嘛，对吧？非常感谢，就是大家看到这里，我觉得看到这里的人都已经应该花了很长时间了。那也希望他们能够把他们的这个我们谈的这几个课题看法，也可以在留言里面跟我们一起做交流，写一下小作文是吧？对，我相信大家都应该很有兴趣发表他们的这些经验啊，或者他们的想法。应该都学会怎样做网红了吧？其实我不喜欢网红这个字，我比较喜欢讲。我倒不觉得怎么样哦。我觉得我可以接受。网红好像很俗，我不懂。我觉得我看到的网红就是不懂，就是我也有一些。可是对我来讲，它也不过是一个名字而已，是吧？就是玫瑰不叫玫瑰，它还是香的呀。你叫我网红，那我是好的网红了呀。说明我和杨哥是比较感性的，反而雪梅姐有其理性的部分吧。你看重的是事情的本质，我也会有一点，我会介意他好像觉得我只是在炒作这个名声，然后再来获得一些什么，其实不是，我也会有点介意，但是还好吧。但 YouTube 这个名字起的还是很好的，就是 Content Creator， 就是创造内容，对吧？对，自媒体创作者不同的身份。是好的。我今天晚上跟你这样子一聊的话也好，给我有新的一些认知，去思考，去看到某一些不一样的东西。虽然这些东西在我日常中我都不把它当成是一个问题，或者是一个能够烦恼我的东西，不过我觉得当然我也希望今天的我们的这个交流能够让有些人可能在这方面他是看到比较重的人也可以豁然开朗，茅塞顿开是吧？茅塞顿开，醍醐灌顶。就对啊，对，好的，非常有意义。反正我们自嗨了蛮长的时间，我们都觉得挺好。我也有所得，对。他刚刚把那些问题，你的哆来咪发，然后的问题传给我，叫我去想一想。好，先让我睡一觉吧。好的，晚安。讲出来。好，谢谢你，晚安，谢谢大家，晚安，再见。